打格温得带点火呀。为什么不玩诺手？看情况选的呀。对面这中野诺手有点笨重，鳄鱼打这个对面这个沙米拉，这个 W，一般情况下来说的话还是比较好限制他的。带了个镜花。소환사의협곡에오신것을환영합니다미니언생성까지30초남았습니다화면이기다린다내는몸뚱아리조각들을다모은다음에나돌아와미니언들이생성되었습니다要不来对面野区其实也行啊。그무엇도날막을순없어真感觉可以。如果说对面要换野区的话。这样压血量，他好像知道不能让我抢两级呢。他吃了一个小兵的经验，不然他不可能一波线就两级，吃小兵经验。啊，不对，吃眼的经验。然后他点燃直接压我血量，我真没办法，换不过了，抢不到两级，又被他打一套。血量被打一套对不了线喽，这炮就不吃了。等他这等这波兵线，我经常就犯这种要补刀的毛病。其实让了就好了，保血量很关键。他压完我这波，等我四级他就不好打了。螳螂又来了，坏我好事。
我一波打他两波，压力确实有点大。不行 ，no， 这波不走要死了，我要回城了。再苟一波吧，再苟一波吧，我有牌组，这个血量不犯病也死不了。苟住苟住苟住，他还要去吃果子，sorry， 对不起，对不起哥，你是哥，你是哥。吃果子去了吗？我们回家了。哥，你终于走了，我操，压力好大。灌不过他，我给他挂点，我打不过他们，怎么办？被抢到两级之后，他妈一直被压，我这还是比较稳健的，我要不稳健一点，前期要死的，得被他给破了吧。他推先让他推吧。我哪是他的对手，这还不两剪刀直接把我给嘎了。我怎么感觉战斗力有点不是一个级别的呢？啊！闪他！怎么感觉我战斗力跟他差好远？三打一，我操！他是个吕布，那我是个什么？玩的像吕布，我操！
있습니다. 别往这边走，这边有人，兄弟。完了，被骗了，我还以为他要跟我动手了呢。嘿，没事，我有一计，等下一个大招好了，啊，问题不大，他也拿我们没什么办法，直接等一手大招，哎。这样。有果子没？吃个果子等一手大招。没果子，这有个果子，算算有点远。哎，他大招一直不放的，我扯。小丑，哎呦，好烦，这也能被单杀，我操！那真吐了，人家固守待援的，怎么还是出去了呢？剪我一下，有点痛的，扛不住我。我想闪现躲他三段 Q 的，他的人都要走到我脸上来了。我移速比他慢，慢的有点多呢。
있습니다. 포탈이 파괴되었습니다. 打我一下，直接就跑了。乱七八糟的加速有点多。我操！就他妈塔炸一下，直接炸掉了。아군이 당했습니다. 적을 처치했습니다. 得去守塔。还行吧，他们这波硬拆塔死了两个人，一个大人头好像还有，还行吧。跑，他们能跑。我得管这家伙带线的。搁那猛带，我车。哎，我失误了，我操！这波能打过他的，他给我个点火呢。
操！我往后拉扯等咳血，但是咳血被他扭掉了。我等他过来，就他 Q 过来的时候，我直接一个咳血就反杀了。这波，我闪现躲掉了他的第三段大招吧，应该是躲掉了。他们大龙放了。我操，胆子真大！他不走，他过来把我们派克杀了！我操！啊！水银鞋。他进化解掉了，好像根本没有那个螳螂来了。哎呦，这格温还真不好打呢。这昆格温，我操！沙尼拉打我太痛了，我没有护甲，我只有单纯的魔抗。快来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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他一个人打得也很快的。这昆格温他妈真的有点猛啊，这他妈十五级。我只是对他拙劣的魔法。我反了半天还是没有十五级，
等这个大龙吧，给我们差钱三件套。我虽然打不过格温，但是我能痛击他的队友，他的队友不太是我的对手。还行吧，打团还是能操作一下的，但是说实话，我只是对他拙劣的魔法，一v一不是对手啊，有一波能打过的，但是我没把握住机会，哎，对他的拙劣魔法。